咱们接着讲布莱恩·克拉斯的《侥幸》这本书。我们读这本书最关心的问题大概是人对世界能做什么？启蒙运动以来，我们一直在寻求世界的理，希望做对的事。这背后有个心理驱动，就是我们想要控制一切，有控制感你就很愉快，而如果世界对你是失控的，你就很不安。古人还有个宗教信仰寄托，现代人则不但自己寻求控制感，而且很多人要求政府把方方面面都管起来。但我们讲了演化的证据，讲了复杂性理论，我们知道很多事情就是随着机缘漂泊的，复杂的事物都是多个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，没有人真能控制。那既然我们无法控制世界，难道就应该一切都听从命运或者偶然因素的摆布吗？我们的主动性能用在哪里？别急，克拉斯对此有个很好的答案，我们不控制任何东西，但我们影响一切事物。该怎么理解这句话呢？这一讲咱们从历史学中寻求体会。历史肯定是人的事情，但人跟历史的走向到底是什么关系呢？从古至今有这么几种说法，我们一个一个考察。中国在商朝那个远古的时候，人们相信是神在决定历史，所以殷商的人用祭祀的方法去贿赂神，希望神做出有利于自家的决定。等到武王伐纣之后，周文王发明了一个概念叫天命，说神不会直接干预人间的事物，你们贿赂神没有用，神的意志是通过人间的代理人，也就是天子来执行的。真正操作历史的是天子。后来中世纪欧洲讲君权神授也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现在看天子也好，君权神授也好，都是做题家思维。上天已经有个意志，你要做的是好好解读，并且执行那个意志。做对了提出表扬，做错了人家就让你灭亡。不是有那么句话吗？天下大事，浩浩汤汤，顺之者昌，逆之者亡。当然，文明世界的人不应该总把天和神挂在嘴边，所以我们中国人有个更先进的判断方法，那就是用民意代表天意。正所谓天视自我民视，天听自我民听。我们默默假设历史的前进有正确的方向，就算现在的方向暂时错误，将来也一定会扭转回来，还我们一个公道。正如刘少奇说，好在历史是人民写的。可民意到底在哪儿呢？又如何解读呢？电视剧《走向共和》里，袁世凯有句话说得好，我只见过一个又一个的人，从来没见过什么人民。所以有些历史学家摆脱了天神和民的束缚，干脆就说是伟人创造历史，也就是所谓英雄史观。但英雄史观也是做题家思维，正确方向只有一个，你只是找到了它而已。至于你本人是谁，那根本不重要。了解过历史现场的学者都明白，天命这一套对老百姓是忽悠，对英雄本人则是盲目自信。所以到了19世纪，人们受启蒙运动教育那么多年，很多人就不信这些了。有些学者从做题家思维转换为科学家思维，他们的说法是何必等伟人呢？我们为什么不直接研究一下历史的客观规律是怎样的呢？黑格尔和马克思就认为历史有必然的规律，未来一定是如何如何，谁都无法阻挡。包括托尔斯泰也从另一个侧面表达了这个意思。他在《战争与和平》这本书里讲拿破仑入侵俄国，说根据当时的政治背景，法国不管是谁当领导人都会选择入侵俄国。这也就是说，历史连做题家都不需要，历史的前进自带动力，你不做，换个人也是这么做。这其实就是趋同进化说，而你可以找到很多证据。比如说，人都说是贝尔发明了电话，可是贝尔申请电话专利的同一天，另一个人也申请了电话专利。再比如说，牛顿和莱布尼茨同时发明了微积分，至少有3个人在3个不同的场合发现了氧气。还有弩这个武器，在中国、希腊、非洲、加拿大和波罗的海地区都被独立发明出来过。那么我们似乎也可以说，如果爱因斯坦没有提出相对论，也会有别人提出来。所以爱因斯坦又有啥特殊的？我们似乎研究历史的大趋势就好。可是大趋势又是从哪来的呢？历史学家似乎只会在事后总结，他们对未来的预测可是没有多少成功记录。这就引出了20世纪初几个法国历史学家搞的年鉴学派。他们试图用社会学、经济学、心理学、人类学等等方法，从文化、地理等等方面对人类社会的演变进行全面的研究。唯有如此，你才有可能看清趋势。为什么这个政策就好使，那个政策就行不通？
比如罗振宇老师的文明之旅最近讲到为什么大宋可以发行纸币，为什么茶叶对帝国经济如此重要。像这些问题你只看24史那种传记类的史料，只知道庙堂上的政治斗争是研究不明白的，你得全面考察社会的方方面面才行。中国南方和北方农业模式的差异对人的集体主义心理有什么影响？气候变化对中国王朝更替有什么影响？新的史学更关心这样的问题。这些都有道理，但是在克拉斯看来，不管你是历史大趋势还是年鉴学派，你都忽略了个人的作用。这些学说里，每个角色都是可替换的。什么比谁重要？信息比信史重要。可是在真实历史中，特别是在那些临界点上，恰恰是具体的当事人决定了历史转向这个吸引盘，而不是那个吸引盘。第3次世界大战没打起来，难道不应该感谢肯尼迪和赫鲁晓夫吗？改革开放能搞起来，难道不应该感谢邓小平吗？事后看，人们容易以为那些选择都是历史的必然，但是身处现场，那真是各种纠结。美国南北战争，现在的教科书都说什么北方代表先进的工业化趋势，南方代表落后的奴隶制，所以北方必胜。可是越来越多的历史学家却认为北方取胜有很大的侥幸成分。1862年，英国已经在考虑承认南方独立，美国有可能永久地分裂成南北2个国家。趋势是存在的，但事情是人办的。临界点上，没人用抛硬币的方法做决定。历史总是看得越细越有意思。最近历史作家谭木生带着他的2本新书《太后西奔》和《巫蛊乱长安》做客贾行家老师的播客节目《大旺局》，从细节视角讲了一点历史观。我理解差不多是这样的：现场每个玩家的特定性格和意志都会影响历史。比如汉武帝的种种作为，就是因为他是个被权力惯坏了的老人，但是没有人能算无一策，所以事情的走向是混乱和不可预测的。咱们再讲个故事。1828年，英国皇家海军有一艘船叫贝格尔号，在南美洲停泊，船长得了抑郁症，非常痛苦。那几天正好天气很差，他实在想不开，就在船舱里开枪自杀了。海军不得不派了另一位军官担任贝格尔号的船长，叫罗伯特·菲茨罗伊。菲茨罗伊认为前任船长之所以自杀，就是因为旅途太寂寞，可他身为贵族，又不能跟普通船员混在一起，于是就想找个同伴陪他去航行。费茨罗伊先找到一个牧师，可人家还有宗教职责不能去，他又找到一个教授，教授说得在家陪老婆，也不能去，但是我有个以前的学生，他可以陪你去。这个学生也许你猜到了，就是达尔文。那个贝格尔号在中国更常见的翻译是小猎犬号。达尔文见了船长菲茨罗伊，可是菲茨罗伊差点没要他。原来这位船长很精通面相学，喜欢给人看相。他认为达尔文的鼻子长得不太好，说明精力和毅力都不行，担心不能完成航行。不过最终还是把达尔文带上了。剩下的就是历史了。如果之前这些偶然事件稍微变一变，达尔文就不会有2次环球航行的机会，也就不会提出进化论。世人还不知道要在黑暗中摸索多少年。那你说不对啊，当时有个华莱士，也是个英国博物学家，就独立的也发现了进化论的思想啊。正因为华莱士把手稿寄给达尔文，达尔文才赶紧出版了他的《物种起源》。人家华莱士也可以发表进化论，但是你得看历史细节。克拉斯认为，我们应该庆幸进化论是达尔文而不是华莱士发布的。达尔文是受人尊敬的英国皇家科学院的圈内人，而华莱士呢，用今天的话说，是个民间科学家。华莱士热衷于搞一些神秘主义的东西，什么颅相学、降神会、催眠术之类，他还信誓旦旦地说一位灵媒会模仿。他当时也是个名人，不过不是好名，是正规科学出版物里被嘲笑的对象。所以华莱士发布进化论，大约相当于马保国老师发布新的医学理论。你会严肃对待吗？进化论一出世就饱受争议，一直到今天还有很多人反对，更何况是在19世纪那个时候。现实是，科学有自身的动力不假，但科学家是谁也很重要。托马斯·佩恩有个著名的说法叫范式转移。科学家做事并不是单纯用实验说话，他们都是人，都有自己的倾向性。那个倾向性就是思想的范式，是整体性的说法。是否接受这个范式是一种个人选择。你这个新理论要是不符合他相信的范式，他就会质疑你的实验结果。
更何况如果你这个人的身份就不对呢？归根结底，事情是现场具体的人做的。克拉斯那句话对，我们什么都无法控制，但我们影响一切。其实你已经在影响了。可能你在公司里做着标准化的操作，认为自己是可替换的，但是你跟所有人其实都不一样。你的基因是独一无二的，你的出生是击败了上亿个精子的结果，你的经历无法复制。这个世界已经因你而不一样，而且你完全可以更主动一点，用你的思想和个性去发挥影响。Contingent 这个词的意思不是说交给随机性，而是由一些细微的事情决定谁赶上了那个机缘就是谁的。既然这次是你操作，那就应该留下你的风格和印记。说到这里，我想起一句英文流行语，叫 Let him cook， 意思是大家让一让，让这哥们儿施展他的本领。这是你的队友给你的精神支持。这个梗的变体是 Let me cook， 看我的，我行我上。在那些事情的临界点上，你敢不敢说一句 Let me cook？ 控制是妄念，但影响是本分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